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冬天是很多朋友都不太喜欢的一个季节，温度低且空气干燥，导致整个人也会感觉很干燥。这时候的干燥不仅是皮肤干燥，还有口干舌燥，所以入冬之后必做的一件事就是补水润燥。冬季补水一般会喝一些甜汤或者是果茶，尤其是果茶是近几年来冬季的宠儿，在商场或者是街上的奶茶店里都很常见。但是外面买的果茶甜度高，而且添加剂多，不太适合小朋友。其实果茶的制作又特别的简单，所以一般我喜欢自己在家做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款简单的水果茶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白萝卜，冬天正是吃萝卜的季节，这个时候的萝卜吃起来口感好，水分也非常充足。萝卜不仅营养价值高，价格也是非常的亲民。先把萝卜清洗干净，萝卜是生长在土里的，难免会有很多的泥土细菌，我们可以加入食盐来清洗，将它搓洗干净一些。萝卜的水分非常的多，可以给我们提供充足的水分。萝卜中还有少量的胡萝卜素、维生素等，萝卜中钠含量较多，也含有微量锌、铜、锰等，其中钠是维持机体内水平衡的必要元素之一。搓洗好之后，再用清水冲洗干净。接着将萝卜去掉头尾，切成片，不用太薄也不用太厚。如果萝卜表皮出现一些不好的发黑的皮，我们可以用刀把它削掉，上面的根茎也给它去除，其余的不用削掉。萝卜皮的营养也是很高的，一起搭配效果会更好。萝卜只需要几片就可以，切好放入盘中。接着准备一个苹果，也将苹果清洗干净。很多朋友会觉得麻烦，苹果买回家之后把皮削掉就直接吃了。其实苹果皮富含的营养是很丰富的，连皮一起吃营养会更好。苹果表皮会残留些农药和果蜡，所以洗苹果时不要直接洗，可以加入食盐来清洗。苹果含有多种营养物质，其中热量主要来源碳水化合物，其膳食纤维也较为丰富，并且苹果有一纤维素含量较高，饱腹感也较强。洗干净之后再换清水多清洗几次。苹果洗干净之后将它切成片，苹果里面的苹果核是苦的，口感不好，而且是不可以吃的，要把它去掉。苹果切上4、5片就可以，和萝卜装一起。再准备一个橙子，橙子是冬季很常见的水果，带有淡淡的甜味。煮好的果茶不仅香味浓郁，甜度也适中，特别好喝，尤其是其中的橙香会特别浓郁。我们把橙子清洗干净，这里洗橙子加入面粉来清洗，因为橙子表面坑坑洼洼的，用面粉可以将里面的脏东西吸附出来。今天我们所用到的食材都是不用去皮的，所以要将它们清洗干净。洗好之后也将橙子切成片，橙子带皮煮出来味道会很浓郁，很好喝。切好之后放入盘中，最后再准备几颗红枣，
加入面粉，将红枣清洗干净。红枣表面有很多的沟壑，在晾晒过程中会沾染很多灰尘杂质，食用之前要加入面粉来清洗干净。洗好之后，多换几次清水将它冲洗干净。大枣营养价值较丰富，还有蛋白质、维生素、钙、钾等多种营养成分，适量食用，能够为身体补充多种营养物质。食材准备好之后，放入砂锅中，这里不要用铁锅，铁锅煮出来口感不好。加入适量的清水没过食材，再根据自己的口味加入几个冰糖。水果都是带有甜味的，在煮果茶的时候就不需要添加过多的冰糖或者是蜂蜜，用勺子将它们搅拌均匀。果茶煮的时间不宜过长，15到20分钟左右是最合适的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个留言和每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之后，食材已经煮得很软烂了，营养也融入到汤里。我们将里面的汤水倒入杯中就可以喝了。自己在家就能做果茶，可以根据喜好搭配。家里要是有小朋友的，可以直接用水果煮，不添加过多的糖分，喝起来更简单。冬季喝果茶的好处有很多，冬季天气很冷，水果偏寒冷，将它煮成果茶，不会耽误营养的吸收。重点是小朋友能多喝水了，因为煮好的果茶是浓浓的果香中还带有丝丝甜意，喝上一口暖暖的，煮熟的水果也能吃。家里的小朋友自从喝了水果茶之后，就经常喊着要喝果茶，觉得酸酸甜甜的很好喝。冬季来一杯热腾腾暖乎乎的果茶，真的是太幸福了。喝完之后能让你整个人都感觉很舒坦，喜欢的朋友可以试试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请收藏起来吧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